Hello， 大家好。在前几天啊，我有幸参加了位于台北的 Computex 2025展会。那这期视频呢，就来看看地铺库九州封神在本次展会中给大家端上来了哪些新品吧。一来到九州封神展位啊，映入眼帘的就是一尊巨大的阿萨辛 VC 至尊版的雕塑，视觉冲击力可以说是拉满了。在雕塑旁边还单独摆放了一块 VC 均热板，看得出来九州封神也是想在本次 Computex 展会中着重宣传这个 VC 均热板的技术。来到了雕塑的右侧，就是风冷产品的展区，本次共计展出了5个风冷新品。最右侧的就是在近期刚刚上市开售的阿萨辛 VC 至尊版，左边的2个则是冰立方 AK 系列的全新升级版 AK-GR 系列。本次仅展出了冰立方 AK620GR 和冰立方 AK 系列中的首款单塔气热管产品 AK700。AK-GR 系列的标准版统一采用了木纹样式的 UV 打印顶盖。同时啊，风扇也进行了升级，并加入了开机自动满速反转8秒的轻挥功能。AK-GR 系列的全系列产品啊，性能较上一代均能降低1.5度左右。同样，冰立方 AK-GR 系列也将推出 Digital 的数显版本。本次啊，也是展出了 AK620GR 的数显版本和 AK700的数显版本。数显屏幕与阿萨辛 VC Vision 的屏幕基本一致。来到水冷这边，九州封神这次在展台的最显眼的位置，共计展出了4款水冷，分别是左侧的最新旗舰款水冷 Spartakis 系列和右侧的冰翼 LQ 系列。Spartakis 系列呢，将推出420和360的2种规格，冷头上均搭载了一块3.4英寸 480P 的 LCD 屏幕，采用触点加磁吸的方式连接和固定。屏幕内可以自定义显示的数据类型，也可以上传图片、动图或是 MP4 格式的视频。水泵也是升级到了最新的第6代自研水泵，采用了 PWM 4 pin 的水泵供电。风扇啊，在后续上市时应该会更换为无光版本的高性能连叶扇，上市时间预计为2025年的 Q4。冰翼 LQ 系列倒是上市有一段时间了，本次展出的版本呢为搭载了白色 FL 风扇的白色版本和搭载了3颗黑色无光性能扇的 Ultra 版本。据说 Ultra 版本啊会比标准版有不小的性能提升。机箱风扇则是展出了 FL12与 FL14系列黑白双色及正叶反叶的版本均有展出。来到机箱这边，九州这次可以说是给大家憋了些大活。第一个就是我个人认为九州在本次展会中的最佳产品，采用了 Hypersplit 结构的分舱式水冷机箱 CL6600。这款机箱呢是 ATX 的规格，支持背插主板，风冷线高174毫米，显卡线长388毫米。CL6600自带了一个360的水冷，同时将冷排单独放置在顶部的独立分舱中，将机箱内部的 CPU 热量和显卡热量进行了隔离。电源仓也是移到了前面板的下方，通过延长线连接。显卡下方呢将预装2把 FL12的反叶风扇作为进风，辅助显卡散热。另一个非常回忆杀的机箱则是时隔7年之久后推出的 Gino 3。这款机箱自带了一个420的水冷，并在前面板中加入了一个装满水冷液的水箱，水箱有单独的一根水冷管连接至顶置的420冷排上，可以作为冷排水冷液的补充。这款机箱同样是 ATX 的规格，支持背插主板，风冷线高195毫米，显卡线长480毫米，并在电源仓外部加入了一块可自定义内容的5.5英寸 LCD 屏幕。除了这2款水冷机箱外，九州封神也端出了自家热度非常高的 CH160机箱系列中的新成员，千呼万唤始出来的 CH160 Plus。Plus 版本呢将支持 MATX 规格的主板，同时支持顶置240水冷，显卡线长也是增加到了343毫米。在展位里面的桌搭区中，则是展出了 CH260 和 CH270 2台整机，以及 CH160 系列机箱的可替换木质挡板和其他的一些机箱配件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本期关于九州封神地铺库在 Computex 2025展会上新品报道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觉得视频还不错的话，也别忘记长按点赞，一键3连。我们下期再见。